被抓到。可是当我一做这个的时候，没有了。肌肉挡住。我们为什么？当我一做这个的时候啊，这些穴道全部被肌肉遮盖住了，听不懂？我如果这个样10个，很吃力。标准是要往上顶，直的，你的手要直的，腰要直的。其实你们就看举重的那个嘛，就像这样子，举重的这样子嘛。举重它如果这歪一点点，它就倒了，哎，就跟那个是一样的，啊。以前举重队他们说他们是70分技巧，30分力。你的结构要摆对，力量的分担要对，是不是？所以他举起来，每个人的身体差不多嘛。所以这种举重，它不像那个握举，是不是？握举是局部力嘛。那他这叫挺举，是不是？这叫什么？抓举。抓举它不能是用手臂啊，是不是？所以他要还是用腿嘛，用臀用腰，整体的力。哎，你越能用到整体的力，就是把这个重量分担到身体的各个部位去。你能抓，你能举的就越重，所以以前在举的时候，像那个武状元在举东西的时候，他不是举平衡的，他不是举平衡的，他们要举一个不平衡的东西。他要举一个不平衡的，所以他要举一个不平衡的，举的东西有轻重或者形状不是那么规整的形状，他自己的体必须很有力量，他的身体才不会被那个重物的不平衡的那个重量带跑掉，好吗？你再用关刀好了，你再用关刀是偏重啊，偏前面重啊，尤其你挥起来的时候，前面更重啊，更吃力啊。那你如果在身体被它带跑了，你就不能用那个关刀了。你骑马上，你关刀一伸，你自己的身体被它带跑了，你就摔下去了。所以那个体现在讲核心力了，我们是讲那个体的整体力要非常强所以平衡练是一个基础，后来就要用什么？后来就要用不平衡的来练，好吧？你的身体要够强，哎，所以我说你们提东西啊，保持到身体正，你能够提起来的单手能够提起来的东西，那就是你能提的。很多小姐太太提东西变成这样子了，这个重量如果会让你的结构跑掉歪斜，这个东西重量就超过你能负担的了，就不要提。叫老公啊？对，叫老公提，或者背的，或者用拉的，是吧？哎否则长久就伤害。那很多我们看的很多家庭主妇，所以很多家庭主妇到年纪大了以后，这边酸那边酸啊什么，就年轻的时候开始，以前买菜传统市场买菜嘛，一大堆，手提不动，变成这样子提，这又背一个，这又提一个，身体都是歪的所以长时间下来，对不对？像我太太她那个时候，两个孩子差不多大嘛，背一个孩子，一个挂前面，一个背后面，然后又买菜回家，这边又要提，然后又上五楼。那老师你在干嘛？
我在外面，我军人。这个问题会被消音，会被消音。这灵魂质问。你在哪里？我不在啊，我在军人嘛，军人就是住在外地嘛，啊，所以很辛苦啊，他们的身体又还好，我太太从小是辛苦过的，她是辛苦过的，没有那么强壮，但是辛苦过的，啊，我这以现在的来讲没有办法了，所以到后来你慢慢年纪大，脖子这边会有结啊，会有筋结啊。会有那个颈椎有一点脱离啊，肩的酸痛啊，这些全都会有的。所以条件许可的情况下，这个重量如果会让我们的身体歪斜，这个就不要提了。或者你用别的方法提，比方你用双手提，或者用背的。以前的人就拿一根棍子用挑的，就维持到它那个重量，让我身体能够平衡。我们练拳也是一样，你不要去练重的东西，你练重的这个东西，你的姿态、你的结构会被它影响到，这个东西对你来讲就太重了，就不要用，否则就有伤害所以他们练那个大杆，喜欢越练越重。问题就是说，你拿起来，你的姿态、你的姿势能不能维持住你的姿势？你的姿势结构能够 hold 住那个杆子，这个重量就可以。你那个杆子一拿，你的姿势结构被它带跑了，就不要拿了。你在带跑的姿势不对的情况下，你还去用那个杆子，你就受伤。这个是要注意的。好，有问题吗？这样方向也要换，是不是？不然你这个方向是啊，里面也是，比如说右边练比较多。是啊，是。但是以结构来拿重物的时候这个的影响不是那么大，因为以结构来拿重物，那个要领就是什么？它不影响到你的结构，所以我的结构是正的，我拿一个重物，它一样是正的，它的力量是平均的正的，除非说什么我在用它的时候偏了，偏一边了，是不是？这个就多这个就多了。还有问题吗？他做这个动作的时候，为什么是后面的线拉下去，不是中脉，也不是前面的线拉下去？你后面的线拉下去，前面的线就起来了嘛。OK， 中脉呢？中脉一样啊，你这两个正了以后，中脉一定是正的。OK， 是吧？因为你不容易去找中脉可是你把它周围都放正的时候呢，中央一定是正的。我以为有找了中脉，因为我以为是中间平衡。你不好去找中脉，因为它是一个虚的，它是一个虚的。可是你这个东西它是实的，它有筋，你可以去操控，你可以去感觉到。谢谢。还是想问上次老师解释的，练半髋掌的那种练外的，我如果是这个动作，我从比较远的开始，气不要进去出去，我可以憋气管，比如说在脖子或者在这里。等一下，不是憋它也不是进去出去，但是我如果放松，只要我这边变空间变大变小，它会进或者出，气会进或者出，所以我这个动作说不要有气进出，就是我里面的空间不能变大或者小。对，所以在外用的时候，你看很明显的
很明显的是一些南派的拳，就我讲那种杀手的拳啊，杀手的拳，他们在打的时候，他们要做到什么？他们要做到让自己的身体啊，他们是在这种状态下，就他的身体是完全闭住，完全闭住。他们在打的时候，在用的时候，这个不变，所以它可以抗打。那我们在打也是一样，你不能在打的时候啊，让它有开合嘛。而你一打别人，你说好，我全拉回来，这个是吸开了，完蛋了。你一开了，里面就有空间太大嘛，空间太大，人家一打，你的气就闭住，你就伤害的很重。因为你这一吸的时候，你的外面的防护啊，你的肌肉的防护它开了，穴道的防护它开了。这种闭的时候啊，它可以用肌肉啊，把穴道把它关起来。这样不懂？啊？我曾经示范给你们看嘛，像手上这些穴道，你平常的时候你知道这个的穴道位置吗？比方讲这个啊，是不是这样子？穴道位置你平常可以抓到，可是当我一做这个的时候没有了，肌肉挡住。当我一做这个的时候啊，这些穴道全部被肌肉遮盖住了，听不懂？我如果这个样子，它就开了嘛。那我一做这个，它就遮蔽住了。同样的，我们身体的一些重要的穴道，比方这边的奇门章门、奇门章门中央这些穴道，当我们在这，尤其是当你如果一吸气的完了，它通通开了，人家一拳或一指下去，你就伤很重。可是当他们做这个时候，通通闭住，肌肉把那些穴道，把那些有空间的地方啊，要害的地方全部闭起来。他们在这个情况下，你一定是在这个情况下来做攻防。所以这个对那种拳来讲是非常重要的。以前我碰到一个人，他是练他叫做，据说他们是五梅师太那边传下来的，他们的拳是用单臂，只有这个手，另外一只手是这样子的，一半。我记得他师父姓仇，就是仇人那个仇啊。对，他们有一套拳，有一组拳，他练给我看，他们叫做天罗地网，天罗地网拳。那个拳啊，就是他只是单手，他一闭这个手啊，就是一直在做这样子打，一直在做这样子打，把那个手打得很绵密，天罗地网嘛。他们只有一只手啊，所以他们在打的时候啊，一定要这样。他说他师父以前是那个国父孙中山的那个护卫，后来搬到纽约去了。那个拳是我唯一看到的一次那样的拳，他真的是只用单臂，这个手是做一个近距离的防卫，这个手抛出去有点像披挂的那个手，可是他打得非常绵，非常密，所以这种拳他一定是做这样子防御的。那同样的，我们其他的拳也是一样啊，原则是一样的，只是你有没有他做的那么强度那么强，晓得吗？可是你就要知道，你不能说在打拳的时候你还去做呼吸，你还去做内部的开合嘛，都要闭。八卦的这个手一出来呢，闭
闭住嘛，这边闭住，闭住，这个穴闭住，脉闭住，闭住，闭住，这些地方通通闭住，这样子的，所以我才说你不能做大的呼吸。老师，我们讲闭住，应该不是说不要呼吸，而是老师你以前有讲过，我们的在走档的时候，呼吸要成一条线。对，所以它应该是说你在可以呼吸，但是不要造成你里面的呼吸是这样子张开。对，呼吸有一种是横向的嘛，我们做这样横向的呼吸嘛。可是我们常常要的是什么？我们在打斗的时候，我们要的是什么？直线的呼吸。就我从这边，我这边通通闭，当我这边通通闭住的时候，通通闭住。我的呼吸呢，就是从这边到这边，就是这样子。它只是这样子而已，所以它不会有这样子的呼吸啊。我说就跟游泳是一样的嘛，对不对？你游泳不可能做一个深呼吸啊，你游泳的时候不可能做深呼吸啊，你就是换一口气，或者我们做蛙式的话也是一样，蛙式也是游探一个头，下去，你不可能说一探头起来我做一个伸展操，一个呼吸吧，你不可能吧，是不是？啊，瞬间就对，所以它很浅嘛，你那一瞬间要吸进去很多的氧，跟吹乐器的是一样的，唱歌的是一样的嘛。你唱歌唱声乐的唱，它不能到换气的地方是做一个大换气啊，不行啊，那你下面的你接不下去啊，是不是？哎，他们那个换气是很快，可是吸的很多，哎，晓得吗？一样的啊，晓得吗？所以外修功跟内修功，它很多的练的方法跟身体控制的方式是不一样的啊，这个要区分开。好，还有问题吗？东西啊，那个东西要去练一下，肩胛骨到肾，这条线要练啊。好，下礼拜见啊，好，拜。有体会吗？对，其实还蛮稳的。对，而且用肾来讲，这样比较能够体会腹腔压的感觉。但是我们如果不讲从背后，用讲前面，很难体会他说一直沉在那边胀的那个感觉。对。对。